我要感谢今天能够来到这里，这个年度这个法律宗教大会。在十二世纪的时候，蒙古他通过了一个法律，就是宗教自由法令，所以所有的教会他们能够有这个平等的这个自由，所以没有一个教会是比较受到欢迎还是特别待遇的。所以从1921年到现在，它是有一个第一个宪法颁布，那在这个宪法里面有一个就是所有的和尚还有其他的这个跟随者，但是他当时没有选择可以去选择他们的要的宗教，所以在那个时候每一个男人呢都是要去当和尚，这就是为什么他当时有这个限制。在1940的时候有一个宪法颁布说他们有自由可以去选择他们所要的信仰的宗教。那第一个就是他们没有一开始没有自由去选择，但是在1960年代的时候他们就可以去选择他们要的宗教。所以在蒙古的历史他们就打开了这样子的历史，你可以看到从我们的法律可以看得到。在1992年的时候那个民族呢被介绍带进来这个蒙古，然后他就介绍了这个宗教自由，就是也就是说每个人有权利去选择他们所要信的宗教。所以呢这样子的民主呢也更促进了这一部分。那过去25年我们真的是打开了他们是怎么样，他们是要信仰是什么，然后他们要做什么样的活动。在蒙古他所以差不多1970年代就是在这个共产党进入之前呢，那每个人都有在做这个研究，有80%到85%的人他在研究里面说他们跟任何的教会没有关系。但是在94年的时候在民主蒙古变成民主国家之后，同样的研究做了同样的研究，然后有三分之一的参与的人，就是71%的人，他们有宗教信仰，而且他们是有积极的参与教会活动。从这个研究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人们他们是他们有在相信这个神，然后他们的宗教信仰，而且也就是在这个民主政治之后呢，就是又打开了这样子的宗教信仰。所以在我们的首都有一个研究，在2015年的三月份的时候有一个那个问卷调查，然后有这十几个在不同的宗教在首都这边，他们做很多的不同的社会的遇到很多不同社会的人，那特别是最主要的是很多基督教徒，有25%的是那个佛教徒，然后有差不多有22%的不同的教会，有72%个这个基督教教会，而且有一个那个印度还有伊斯兰教。还有五个不同的教会在这个里面，在我们的政府有出版了一个网站，你可以去里面看那个内容。他们是怎么得到政府的蒙古政府的许可去这个新的宗教呢？然后有一个法令就是
关于宗教的团体，如果他们想要在政府得到这个得到这个组织注册的话，他就像有一个董事会的话，这个董事会的会员他们去审视你的申请，所以你可以去要求，就是那你可以得到这个证书，这个证书有效期是一年，那你可以再去每一年去延期，就是要这是取决于这个董事会或者委员会的他们的决定，那有的他可以得到1到3年的这样子的证书。那我解释一下他们是怎么有能力可以去在那边传教。如果你是外国人，在蒙古的法律，我们有不同的签证，你可以去申请。如果你是要申请签证，对，是做要是因为宗教的原因去的话，我们有两种签证，一个是 SH， 它这个签证是给外国人的签证。那这个在蒙古的移民局的这个外交局的，他会给你90天的这样的签证，那你可以进来蒙古，而且你也可以再延期30天。那另外一个签证是 HG， 就是你可以在蒙古这里面工作，所以这个签证是从这个政府机关，就是我工作的机关去许可的，所以这是一年的签证。如果他们要的话，如果那个组织有去申请的话，你可以再去再延期一年。这个政策是由那个劳工局决定的，但蒙古是一个法庭的系统，他决定说他有多少外国人可以进来，他可以聘请多少个外国员工，所以政府呢，他有出版这样的政策，而且他是这样去控制的，所以他现在的政策，他说。它这百分比是很低的，大概就5%的员工，也只能够5%的员工是外国人，这最多就是5%。如果你有100个人，那你100个员工，你就5个员工可以是外国人。所以在2016年的明年，我们会有一个新的政策，那我们正在努力，就是。11月份的时候会政策会出来，我没有办法去猜说那个时候会被百分比会不会改变。所以这宗教呢是一个成为在宗教在蒙古变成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而且它有一个很正面的影响。那蒙古政府它是在期待着能够那个在不同宗教的冲突。以及他们对这宗教的感觉的冲突能够降低。我并不是宗教的专家，所以我不能够给你这个宗教方面的信息。但是这个就是一个有一位这个教授，他了解更多蒙古的宗教，他可以跟你们就是支持。那谢谢你们的时间。